我们来看到也是涨很多的，还包括了这个年菜几乎一定会吃的乌鱼子哦，一个高级食材，几乎都是年年都涨价。除了这个产量减少之下，再加上了去年大陆央视美食节目到台湾来跨海介绍，让台湾的顶级乌鱼子红到了对岸去。像是在大陆知名的购物网站直接找到了台湾的渔民来下定，算一下价差算是非常的大，12两以上的顶级款产地价才卖4500块钱，但是大陆喊到了10000多块。而炙烤的时间极为重要，差上几秒口感就会有天壤之别。去年大陆央视美食节目跨海来台介绍台湾顶级乌鱼子，用米酒或高粱酒腌制，再火烤最能尝到乌鱼子美味，没想到让乌鱼子红到对岸变成抢手货。今年因为气候不顺啊，所以产量很少，所以我们那个这种极大的乌鱼子产量很少，几乎也没有几片啊，几乎都被淘宝拿走。看看这12两重的乌鱼子比人的脸还大，产地价4500元，但价格高吓不走大陆饕客，反而吸引大陆知名购物网来下单抢货，卖到人民币2000多元，折合台币要10000多块钱。不是说要全部留给他们，只是我们没有，今年就是没想到说产量会那么少，如果有的话当然是以国人优先啊。一整排的乌鱼子在户外定型2天后，通通要放到冷气房干燥。受到产量减少影响，乌鱼子价格暴涨，大约涨了2到3成。再加上大陆客扫货根本供不应求，让台湾民众今年过年想吃这道美食，恐怕荷包大缩水。三星六的潘玲文，云林报道。